哎，你是被什么？苦力怕爆炸是不是，他被姜苦力怕爆到了啦！杰克赢苦力怕爆炸炸了，苦力怕要炸杰克炸死你啦！你只剩半滴，白痴啊！进去了，白痴哎！在干嘛啦？上去吗？好。到底怎样？我再给你一下，我再给你一下。烦哦。杰克故意让苦力怕引爆，过分！我自己上完一开始忘了拿铁砧，然后边界就说过来了，就我们铁砧放了，然后边界说，然后来不及拿走，对啊，所以我们去打那个瞄哈他们，就是为了抢那个铁砧，对。然后我们弄得很爽，忘了你们会回来，因为我还没有合，所以我们才决定要回来看一下。对，我们用到的铁砧都爆了。我哎、欸，我是可以瞄他在那边钓那个鹦鹉，鹦鹉螺，两个鹦鹉螺，鹦鹉螺，鹦鹉螺，一个螺，一个螺。对啊，我觉得这个模式的速度也是很 OK 啊，嗯，也不错，钓超爽，酱油钓六个钓竿吗？好夸张，是吗？不是我啦，我是钓竿啦，钓竿。我是钓竿，上面有个钓竿，我钓的好爽，钓竿，哇，又是钓竿，哇，又是钓竿，我钓到三把无限弓哎，哇，好爽，哇，好爽哇，那换钓钓不到呢，我们只钓到一把哎，我们整队的无限弓，我们都是后来钓，我们那时候没有铁砧，我们想说哇，有没有无限，没有无限，我们就只能射一发了，真的。哎，只要整队无限攻都被我吊上来，真的超强 ，carry， 然后跟杰瑞那边附魔帮忙叠，等一下哦，努力获得酱油，获得酱油，就是我们是第一队死亡的，对，早都不带那个头了，是不是捡到喵他的装备啊？打完你就死掉了，超猛的，捡到喵他的弓了啦，捡到他的装备了。有诅咒，我们要攻，啊攻是啊，我要重新复制。哇，那声音好大，好大大。如果是用另外一个，那叫什么挖沟的 OBS， 它超方便的哎。哦，你说 Studio？ 开声音，对。石头，石头，你错了，石头怎么掉？石头有厉害嘞。石头要怎么掉啊？石头，拿石头打人。海洋丢在水面会有就是鱼的效果。对，这是饲料对不对？哇，海洋巨龙九四八七，等一下九四八七怎样？哇哦，这个要放这个进去吗？加九钓竿，会太强会怎样吗？不知道，鱼饵太强会钓不起来了。对啊，超过十吧。哦，就不会有。知道哎，那海洋祝福九四八七会变怎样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们当演示吧，放一只进去看看呐、啊，等下自己要玩自己玩。嗯，我放两根，放一根，就一人一根啊，要就自己拿那只。啊，一样要这么高吗？幸运这么高、哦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那幸运是127，很爽哎、欸，好高、哦。海洋祝福九十八级，我这好像没有用哎、欸，会不会？我记得那个有一个上限，我记得。嗯，至少还有会拼最高，是不是？对。嗯、至少不是直接变没有还是废物之类的就好了。然后现在两把嘛，有一把没用就换另外一把。然后复制、啊、然后有那个弓箭血肉，我刚刚忘了讲，我也是射了一箭才发现，哎、欸，是啊，哎，怎么没有跳？然后那箭的伤害会减低啦，对，但是它就会很平的出去。OK， 嗯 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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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好了，忘记放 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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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酱油。啊不是我的弓已经坏了，不是我的鱼竿已经坏了，鱼竿钓到坏了，你的鱼竿坏了，好的，又来一个，我赢定了，坏了，就来了，你们都带我的手指干嘛？随机分队，分啊！酱油，哇！哎、欸，那个弓给他掉了，真的，靠你啦！靠你掉了，靠你掉了！感谢音乐，我怕我的运气就在上一层。分开，分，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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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帮你们了，新的龙，我来一个拉了，新的龙，
哎、下去了哦，重一点哦，下去了哦，到处乱拉喽，什么是分开的？还有谁？露米吗？好，啊对，那好像下去两个还分开。好、哦，铁针晚一点放吧。对对对对对对，晚一点放、啊，务必。我们也是一个提早放，然后被边界压走。对啊，我刚就是啊。大家都太早把那铁针放出来了。真的，真的是直接边界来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怎么办？还拿不起来，真是尴尬。太尴尬了。哎、欸，我先把追随关掉，一直好吵、喔，不好意思啊。你会一直叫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叫。这边有，这边有大海。来来来，我先放箱子出来。好，这里。两种钓竿我都各拿一个好了。好。好啊。那我铁针拿在身上。好。好。好。走走走走走走大海。他总经验是87啊。给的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看一下这是啊、喔，87，我先拿87钓竿看看。对，我也拿87看。好像可以耶，宝物，好、啊，应该也是可以。强力修补工、嗯，啊，你名牌，锋利击退，附魔书接着击退啊，修补冲击，火焰修补，好，有火焰了。太成功，哦，第二个命名牌，哼哼，超多命名牌。我还不全部掉命名牌出来，哎、欸，有功啊！分裂剑士那些功，那个是弩的。嗯。哦，鹦鹉螺，太棒！鹦鹉螺，哇！那我手上有一本附魔书，没人捡，垃圾嘛，丢掉的。哦，没用的，又是鹦鹉螺壳，横扫之刃。哦，我连三鹦鹉螺壳太赚了我。哎、欸，很少棒哎、欸。然后刚刚哈基是被团团的木剑砍死了。嗯。哦、对啊。燃烧。燃烧木剑。波涛。附魔书。坚持啊，不，锋利跟贯穿。鹦鹉螺壳。这是什么？耐久。哇，我都是掉书跟那个壳。嗯。哇，这个运气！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对耶，我周边接到轻盈深海漫游哦，神书！哇塞！哦，命名牌太棒了！轻盈线，我 DC 名字还没改回来，还没是新人，还是新人，因为他们刚刚说我声音超像什么新的来宾还是谁？哦，风力山。哇，这都没掉功。我现在只掉了两把功，但是都没有用。对啊，我三把都没怎么用。哈，有人射出去了，捡回来，捡回来，捡回来，快去捡剑士，快去找他位置。有没有捡回来？有没有捡回来？我捡回来了。事故，事故！我想说什么？听到一个不该听到的声音。我要报警。钓鱼事故，钓鱼事故，咻！我要拉掉了，好笑。因为我刚刚想说，你们什么特殊模式是什么？钓竿可以射出弓，我想，我、哦、干，太屌了吧！疯狂右键就一直箭矢射出去了，射出去了，把这个收起来，危险！真的，超好笑的。哦，我现在。鹦鹉螺壳跟命名牌拉五了哦，都两个五了哦。啊，哎呦，两个修补。哎呦，六了哦，我六了哦。什么钓竿？哦，还是没有。给个无限嘛，奖励。都给什么修补、啊？这是比较多书哎、欸。哎。好了，换海洋五、哦。我觉得我要换海洋五了。对啊，我觉得用这好像没有比较好听。给个功啊！没事没事，我们都在圈内。对，我们还是安全区。我们会不会吊着吊着被袭打死啦、啊？我就认了啊！应该不会。我就认啦、啊。就算了啦。就算了啦反正也没办法反击啊，随便的啦、嗯。对啊。
你队才一发嘛？对啊。嗯、啊。一发修复工。这次的附魔术好像特别多哎、欸。我感觉这次比较多。真的哎、欸，我一堆波涛。一堆波涛，我深海漫游。九个命名牌喽，各位。哎呦，我八个，我有七个喽。哎呦，看来我输了。你只要四个就够了，九四八七，我们赢了。赢了，我有五个，多一个，多一个，多一个。扔掉一个，扔掉一个，丢掉一个，丢掉一个。哦，又是修补工，没用啊。对啊，这次都是修补工、欸，怎么都是输？真的，我可以用个锋利式的剑的。我刚以为要附斧头，就有那个铁砧爆了。哦，对啊，欸、用到爆掉也是很猛。刚刚，因为刚刚我们是有两队在用啊。有了，有无限了，一把有，靠你了，靠你了，继续继续，不行，大家都要有，啊，努力掉，我要改运，我要改运，换个钓竿钓，北七，等一下，改运，钓竿可以勾物品哦，可以啊，哦，他可以把那个，我刚想说我的浮标怎么浮那么慢，强力四，脱壳哦。啊！这是耐久的书回来。哦哟！哦，我的小斧。等一下，钓竿哦，又是钓竿。等一下，我的合影区吗？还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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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在。那就继续钓着。哦，耐久。可是我的合影都七个，可是六分钟了。会被打，一下会打，随时有可能被背袭哦。对啊，哦，有了，我有无限了，你有无限了，我还没有，我要先把铁针放出来吗？我觉得你们能弄的先弄吧，现在可以先弄了吧，你们先弄吧，先弄，好，反正还在安全区，在瞄准了，他们开打了，好，我先是修补的这个强力三，强力四。什么击退啊？你要击退吗？我有，我有击退吗？我这边也有击退。输。击退也没用哦，好，没关系。嗯，耐久。继续帮他们掉。耐久无限，好，强力四，目前就只能撑到强力四，继续掉。哇、哦！我还有强力啊，你要吗？我这么单纯强力四的要吗？然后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先弄吧，先弄。哦，对哦。哦，我有强力四，你收起来，我有强力四火焰了。好。强力四火焰 ，OK， 好，这把工已经完成了。呵。哇，都没拿到。别再修了，我不喜欢修补。嗯。超多修补。因为把弓消失诅咒，火焰强力士那没有耐久啊！你要耐久，我这边有，我有耐久。要收垃圾了。哦，没有了，没有那个，没有无限。哦，有无限就好了。我圈外哦！哇，圈外了！快，最后几个了，让我赌一下。至少我还是能一发的，可以吗？你这样子。我至少还有强力五，强力五，来射个一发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射，你再补最后一刀，你最后收头，啊好，啊好多安，不然就是靠你再去赢苦力帕了，可是我没有盾牌，我只能自爆了，对，直接爆，这个攻击，啊，打起来，太好，一发可有机会一发入魂了。我们抽到都在钓鱼而已，真的。打起来！不要！看来都没有火焰欸。你要火焰吗？我跟某说他们打起来的时候都没火焰，没有被烧死。嗯。我看苦力怕在转吗？哇！火焰球。铁针还可以用几次啊？这是还不还能够坏，再坏一次就没了。
哦，没了。没哇，你怎么准啊？酒是这么准的。T R 猫。真的。先等一下。没了。等一下缩圈就没救了。哇，我觉得我好猛哦、喔！怎么了？你知道我刚刚不是掉的东西不是拉起来，然后会往自己的人物就是抛嘛、嗯？然后再丢出钓竿的时候，我再拉了一下，它直接往旁边喷走。你是同再把它钓一次的意思哦？再钓一次，欸、走了，可以走了。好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吧。好了，至少可以再射一发。干嘛？哦，对 ，OK， 好，他们人在哪？不知道。哎呦，两队的血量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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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九四可口，哎呦，又死了一个哦，哎呦，我决定把我身上东西丢一丢，我们要走斜的，有点远，我把我身上东西丢一丢，等下我死掉你们看，我拿到无限了。恭喜啊！你们走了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啊！把身上多的东西丢一丢，等下队友死掉才能够捡。有火焰了，有火焰！啊，这个东西丢掉，丢掉。OK， 好。下雨喽！完蛋喽！要秃头喽！不会啦！确认我没有拿错弓。哎、欸，这边火焰箭矢，这边火焰箭矢。哦，那就在附近而已喽。他们刚刚开打，在这附近的。我这种叠过的。那边是不是？好。哎呦，沉思的声音，沉思在左边、啊。有射箭声，有射箭声。头，我顶上，我顶上，我树上，树上，树上。啊、哦、有。我中一发。在哪？是有，可是我看不到在哪。在反击前面，反击前方的位置。反击前面，大概知道方位。哎、欸，巧克力这里，左边。等一下。左边树上，左边树上。哦，没射吧？我没射到。哦，酷狗。他在树上。树上。你们看到那边？哦，这边。这样看不到。哦，我看到。小心，小心。好痛。啊，我死掉了。没事。我背袭他了。好，我帮你们看一下。剩一个。哎、欸，杰瑞在繁星前面。等一下，我在捡狗。杰克，你的左边。哎、欸，你们先。你背后，隐约背后。我后面。对。这边前面树上吗？树上吗？对，树上，他们跳起来了。前面是繁星哥那个是，对，他在树上、啊，对，是半地。你前面，你用普攻敲他也可以啊，其实。你就冲过去揍他好了。对，哪里？因为往前，因为往前。我们刚来的那个。再往前，那个画木上面，画木上面，对，上面。你现在正头顶。对，你小心沉思哦。你把，对，你头上，因为你头上，你头上。Okay. 因为等一下，你后面僵尸，啊！你后面有僵尸。啊！快！你打你头上叶子。你现在往前走。我吗？对，杰克往前走。小僵尸，正前方的小僵尸，哎、欸，不是，小僵尸看我，他不是看我，好，再往前。哎、欸，看你，看到。没事。结论上是你。对，那个方中666，我也受伤了，好笑。哎，一发、啊，一发的、啊，最后一发，你中最后一发吗？一发，我中一发。也只有一发，难怪你过来。又最先打了，哎，一堆人呢、欸。很恐怖啊！我觉得射到团团好爽，到最后一箭被射到，可恶！哇，两箭射到，太夸张，两箭就没了，超痛的。我最惨泱泱的，我掉到15个钓竿，15个钓竿，好多、哦。对，我们这场钓超烂的，我没事、欸。我钓无限，我也是钓很久。这场超惨。最后哈基过来，我们也只有三把无限，就酱油没有，然后还要酱油去捡尸都捡不到。三把有一把有消失诅咒啊！烦死了，有反弹的赶快去捡，他说不用捡，没有弓。我有消失诅咒啦！叽叽叽叽，好笑的。
幸运钓鱼算。我钓鱼钓一钓，还不小心把唯一发射出去。对，钓到一半射出去，赶快跳到水里面捡回来。还好没射到鱼。真的还好没射到东西，射到东西就没了，就没了，就完了，就没了，真的。我去，好玩，好玩，钓鱼好玩。我好玩的是钓鱼，不是打架。到了，最喜欢钓鱼了。但是即便如此，设定一下，钓到会钓到怪物这样子。好啊，怪物吗？空岛玩太多，对不对？好啊，下一次可以再来啊。啊、我们还可以再玩别的啊。真的钓吗？荷叶叠两个高钓鱼，直接把它变成那个怪物这样子。哇哦！我们要相信我一个人就快钓十个安了。真的、啊，巧克力有好多，九个荷叶，拍一个。欸、我十二个命名牌、欸，我的天哪！好沙漠，哇塞！也就是说，我十二个命名牌加十五个钓竿，陆地上有沉船呢、欸。为什么它在旋转啊？对、嗯、啊，它怎么在转？谁？哦，下面那只，下面那只，我下面那只马很强，转吗？旋转，很嗨，很嗨，还在跳舞。没看它在转，没了，没了，它没了，它没了，转转、到累了，转了，休息一下。它被看的时候就不会转了。很多马都不要看他痛，不要看他的时候他就转。薛定格的马，量子旋转马。不能看他，不能看他。又在转，又在转，还转，还转。那表示另外一个地方有另外一只马反方向在转啊。蝴蝶效应吗？没有，量子力学不是量子啊，量子力学哦。你一定不会抬头、哦。看来你不是量子力学家啊！哦、我不是这一科的、啊。不会抬头，不会抬头啊！他可能没有到五岁吧？啊、对，我说你还年轻。五岁抬头是什么？哇！完了，哇！我们是不同了。什么东西？完了，哇！没有，没事。等你长大一点就懂了。等你头抬起来就知道了。等你五岁就懂了。啊！你还年轻，你还年轻，你还年轻，你还年轻的意思，没事，没事，很好，这很好，你还年轻，好哦，嗯嗯。哦，这音效好多，好烦哦，关掉，关掉。哎，这一场跟你们讲，哎，很不得了哦。耶啊！怎么说？是，哎，铁巨人呢？哎，哪里？楼下在逛街啊。哦、oh, ，没有啊，隐形啊，还有隐形效果，没有人 UHC， 没有，没有人，没有人隐形啊，隐形 ，No Man UHC， 但是。